哎呀，大哥，哎呦，二弟，哎呦，你这一宿瘦了这么多，可不是嘛？哎，让大哥看看你这脖子。哎呀，大哥没伤着你吗？啊，你可不知道，大哥这个心疼啊。哎呦，哎，就算一刀把弟弟的头给砍了，啊，我也不敢怪你啊。你看看。